Hello，大家好，晚上好。啊，好开心，终于要开第一次的歌会了，很开心看到大家，晚上好。嘿嘿，耶！哦，谢谢小小茶的 SC， 恭喜翔宝3万订阅啦！谢谢，好开心哦。我也是刚刚看到，然后就觉得哇，也很谢谢那个 Dr. Abigail 扎的 Super Chat， 耶！yeah, 期待今晚的小惊喜，对吧？所以听完歌会，不要马上就离开哦。谢谢。啊，好，那我们先直接进第一首歌，但是我忘了一件，笑死！等一下。等我一下下，哦，先把它念完了，我们再开始。好，我们谢谢，谢谢 Simon Chat 的 Super Chat， 恭喜翔姐3万订阅3万了，谢谢，谢谢叶子的 Super Chat 给小翔爆米花费，恭喜小翔3万订阅，谢谢你们，谢谢咖啡拿铁的 Super Chat， 恭喜3万订。谢谢罗西的 Super Chat， 恭喜3万订阅，开心！欢迎 Atticus 加入米花，谢谢苍月的加菜金，恭喜3万订阅，谢谢你。好，那我们差不多就进第一首歌，事不宜迟，来吧！啊，第一首歌有点兴奋，有点刺激，希望大家会喜欢，准备啦！谢谢林药师的 Super Chat， 恭喜小小3万订阅。先确认一下音量。哦，等一下，我是没开音效。开场就再一次。有声音吗？等一下再把歌单放出来。Oh, this hit that ice cold Michelle Pfeiffer, that white gold. This one for them hood girls, them hood girls. Straight masterpiece. Stylin', wildin', living it up in the city. Got chucks on with Saint Laurent. Gotta kiss myself, I'm so pretty. I'm too hot, hot damn. Call the police and the firemen, I'm too hot, hot damn. Make a dragon wanna retire, man, I'm too hot.Hot damn. Say my name, you know who I am. I'm too hot. Hot damn. And my band bout that money. Break it down. Girls hits hallelujah. Girls hits hallelujah. Girls hits hallelujah. Cause Uptown Funk gon' give it to ya. Cause Uptown Funk gon' give it to ya. Cause Uptown Funk gon' give it to ya. Saturday night and wing in the spot. Don't believe me, just watch. Come on. Do-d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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ah.Don't believe me, just watch. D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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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ah. Don't believe me, just watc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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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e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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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h, stop. Wait a minute. Fill my cup, put some liquor in it. Take a sip, sign the check. Julio, get the stretch. Right to Harlem, Hollywood.Jackson, Mississippi. If we show up, we gon' show out. Smurfs are the fresh chuck skippy. I'm too hot, hot damn. Call the police and the firemen. I'm too hot, hot damn. Make a dragon wanna retire, man. I'm too hot, hot damn. Say my name, you know who I am. I'm too hot, hot damn. And my band bout that money. Break it down. Girls hit hallelujah. Girls hit hallelujah.Girls hit hallelujah. Cause Uptown Funk gon' give it to ya. Cause Uptown Funk gon' give it to ya. Cause Uptown Funk gon' give it to ya. Saturday night and we hit the spot. Don't believe me, just watch. Woo! Do-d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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ah. Don't believe me, just watch. Do-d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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ah.
Don't believe me, just watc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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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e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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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o! Before we leave, let me tell you a little something. Uptown funk you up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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I say uptown funk you up. Uptown funk you up. Uptown funk you up. Uptown funk you up. Come on, dance, jump on it. If you're sexy, then flaunt it. If you're freaky, then own it. Don't brag about it, come show me. Come on, dance, jump on it. If you're sexy, then flaunt it. Well, it's Saturday night and we in the spot. Don't believe me, just watch. Come on! Don't believe me, just watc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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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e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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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o! Uptown funk you up. Uptown funk you up. I say uptown funk you up. Uptown funk you up. Uptown funk you up. I say uptown funk you up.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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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I say uptown funk you up. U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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ptown funk you up.好，这是第一首的 Uptown Funk， 希望大家还喜欢。耶、yeah ！啊，要唱这首，一点点小紧张，但速度还蛮快的，希望大家喜欢。谢谢你们，谢谢暗夜猫送出的十分会员，谢谢 Nico Nico 加入米花，耶、yeah ！好，让我喝个水。每次唱完就想喝水。谢谢大叔，很喜欢这首，太开心了。还想说不知道有多少人会喜欢这首歌。Hello Hello， 安安，刚好赶上第一首歌，太好了。可恶！回下歌啦，谢谢 QSC 40052加入会员。啊，第一首嗨歌让我喘口气，等一下第二首也是嗨歌哦。对，差点忘记了，你们没有看到歌单，等我一下。嘣，噔噔噔，嗯。来，我们的歌单第一首歌是 Uptown Funk。好，那接下来要进入第二首，等我一下哦。歌单，歌单。好，哎，来，好，第二首歌呢，大家应该蛮熟悉的。哎，我不确定，哎，应该都听过啦，应该。这首歌我很喜欢，然后花了一阵子时间练它，但我不太确定，因为是日文的，但我不太确定会不会因为紧张然后唱错歌词。好，我们谢谢 Hanjima 加入米花。什么歌？哎，最近不是有一部电影上映吗？大家要不要猜猜看？我好想跟大家玩猜猜乐哦，但我就很怕说，哎，大家没猜中，好尴尬。十字妹，红莲华接近，不是十字妹啦，十字妹不是，灌篮高手，哎、欸，我有想，但是有点难。对，哎、欸，有人猜中了，没错，没错，它不是新的，但是它是就是什么？这首必须剪哪一首？残响吗？
没错，第二首歌要带给大家就是《残响散歌》，耶！好，那我们来听一下这首歌吧。好，哎呦，刚好这个收起来。哎，找一下歌词 ，Thank you， 上课。等一下，我找一下歌词。好，找到了，找到了。哎，啊，我顺序乱掉了，可恶！快好了，快好了，快好了。想唱残响，怎样？不行吗？可以啦，可以啦，你们接受的吧？试一下音量。哒啦哒哒哒啦哒哒，哒啦哒哒哒啦啦哒哒。たが袖に咲く喧嘩、ただそこに愛を落とした。果てに色の立つように銀色の月を添えて、転がるように風を切って。つまずくことに強くなった。光も光も光も全部抱きしめて、選ばれなければ選べばいい。声よ届け夜のその向こうへ、涙で滲んでた。あんなに遠くの景色まで響き渡れ。何を奏でて誰に届くたくて、ふだしたなままでいい。どんなに暗い感情も、どんなに長い葛藤も、歌閉じれ残響。バンバンバンバラバンバンバラバンバン、ダラダラダラダダダラダダダラダダダ。ただ一人もせんや、戦えない代もすれば、果てに色の勝つように真空の過去そあわれ。この先どんな辛い時も、口先よりも胸を張って、抱いた夢明かりを全部たどるだけ。逃げ出すため、ここまで来たんじゃないだろう。選ばれなければ選べばいい。声を枯らして燃える花のように、闇間を照らしたら、あんまり過ぎる世界も譜面にして、夜を飾えて朝の笑うような鮮やかな音を鳴らす。どんなに深い後悔も、どんなに高い限界も、かき消して残響。バラパッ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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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ッパッパ。关一下麦克风，谢谢大家。这是第二首《残响散歌》。哦，稍微念一下下，刚好趁现在休息一下。有变残响吗？变一半了吗？没有吧。好，不，谢谢 Ethan 加入米花，谢谢 Kilani 加入米花，谢谢 Danny 加入米花。你们的名字为什么这么难念？谢谢赖皮王加入米花，谢谢文玉加入米花，谢谢瑞哲加入米花。嗯，好，然后
谢谢罗西的 Super Chat。谢谢，我是英柱哈，我也想好帅哦。谢谢养马中毒的训练员，没错，谢谢养马中毒的训练员的 SC。 会唱这首歌是因为歌词有 Hibiki 吗？被发现了，有一点点啦。谢谢巴嘎诺的 Pass， 谢谢巴嘎诺的 Super Chat。谢谢，欢迎冬月夜雨加入米花，欢迎 Grassy 加入鸡米花，他有三个老婆，三个老婆合理没有嘛？就只是我喜欢，其实我喜欢英柱的理由很简单，就是他的身上衣服亮亮的，他就是一个打扮很华丽的人。什么？我有几个？你们在说什么？好丑哦。安安，没事没事，就是亮亮的就会觉得啊好赞哦，这个人怎么身上这么多宝石。所以我想比起，就是比起他的个性，我更喜欢他的衣服。就是亮亮的东西就好喜欢哦，想把他的那个宝石全部拔下来。对。不知不觉透露出什么野心吗？没有没有，你们不要乱解释乱说，只是喜欢亮亮的东西。好，让我喝个水。所以穿的金光闪闪就可以吸引 Kibiki 了是吧？你可以试试看 FF4 穿亮闪闪的。我才不是一色乌鸦呢。鹦鹉也喜欢亮亮的东西啊，亮亮的，然后颜色漂亮的。会不会说怎么那群人全部都在发光？就这样，安安，欢迎永远单推小溪的眼罩真诚加入北可恶，加入米花，乱喊乱喊一通。北没错，好，让我喝颗水。我的水放在哪？但你们不知道我们这边有北米花跟南米花吗？北米花喜欢吃，咸的爆米花，南米花喜欢吃甜的爆米花。你们全身喷金漆不太好吧？那很像那个长咋被螳螂嫌弃散，不好吧？空吧空空空丢离空空空，哑巴。中米花是混合，甜的加咸的。好啦，不行，你们都是甜的，因为我不喜欢吃咸的，开玩笑的，都喜欢啊，不然分成那个啦，蘑菇状的跟不规则状的，如何？没有没有没有，都是可爱的米花，我乱讲的，刚刚是我卡了一下，然后我想给自己找台阶下。米花们都很棒，是我烂，我就讲错，我的错。太伤心了。好嘛，看在我前两个参赛碰了一点点而已，还行吧，没有抓到那个出来的那个点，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注意到。这是情勒吗？不告诉你。好，那第三首歌，再让我喝口水好了，觉得先准备好再继续。怎么会有上弦之三？上弦之三来，太有趣了。
我们不要再聊种米花了，回来，给我回来，回来回来。好，我知道下一首是什么，我刚先偷看了，有人偷看到吗？自己看一看，看他忘记。会有什么歌？什么歌？什么歌？雷夜晚上好。好啦，我自己公布。蹦逼棒，过路人间什么东西？我那要收过路费耶，过路人间。我鼻涕倒流好严重呀。好，第三首是《路过人间》。你们这些过路人间，我的天哪、啊！不过他猜的其实都对了啦，只是就是像我一样，我都会把那个东西记错。没错，没错。路过人间，非常喜欢这首歌。想说刚刚嗨了那么久，好热、哦，我们来唱一首慢一点的歌。对，来啦。这首，好，没关系，我们先听吧。确认一下音量，好像有点小声欸。这台可以点歌吗？目前还不行哦。嘿，意不意外，他背影那么轻快。嘿，要明白，人会来就会离开。世上唯一不变是人都善变，路过人间爱都有期限，天可怜见心碎在所难免。以为痛过几回多了些修炼，路过人间就懂得防卫，说来惭愧，人只要有机会就有沦陷。嘿，别再猜，他可曾想过回来。嘿，醒过来，你很好，他也不坏。快快抹干眼泪，看昙花多美，路过人间无非一瞬间，每段并肩都不过是擦肩。曾经辜负那位，这才被亏欠，路过人间一直只轮回，幸运一点，也许最后和谁都不相见。都不相见。
尘埃赤愿路过人间，就忙着这些，谁有意见？莫非是心里面渺无人烟？嘿，无人可怜。嘿，来这人间。这音乐切得好快，等一下，先不要放音乐好了。觉得大家还在那个情绪里面，对，好，慢慢把音乐放出来。其实有时候练这种，我有时候不太敢在直播上唱这种。就是情歌类啊，或是哭哭感伤歌，因为有时候就很怕一个不小心，就自己也中招，就有时候看歌词看到中招。对，哎呀，应该换一首 BGM， 等一下换一个比较悲伤一点的。对，谢谢 Cheron 的 Super Chat， 哭哭了，谢谢无人机的 Super Chat， 好好听，爱了爱了，很开心，谢谢你们喜欢。谢谢豆花的 Super Chat， 今天生日想跟你一起度过这难熬的上班时间啊，还好今天开歌会，太好了，那你可以一起听歌。啊，每次唱一唱啊，都需要一点点时间来平复情绪。对，很喜欢这种歌吗？我有点忘记了，《路过人间》是哪一个？是不是某一个电视剧的主题曲啊？你没有印象吗？哦，也是余二嘛，对不对？你知道为什么我刚不敢讲吗？因为我前阵就是那时候我很喜欢看，差点就打嗝。我前阵子不是前阵子啊，他应该也算有一点时间了。那时候看《我们与恶的距离》，然后还有看《火神的眼泪》，然后这两部的这两部的主题曲我都很喜欢，像是这个《路过人间》啦，还有别让我走远，以及绕，可是绕是火神的没有打出来，然后还有那个绕是《火神的眼泪》的配乐，对，然后。那时候听这几首都非常喜欢，可是有一次我在练习的时候，在介绍的时候就说：“欸，我们等一下唱《火神的眼泪》的《别让我走远》，我很喜欢这部剧。”然后就下一句，我妈妈就接说：“啊，《火神的眼泪》，别让我走远，那不是我们与恶的距离吗？”还说自己是大粉丝，我才不是粉丝，我是假粉。我记错了，太难过。对，《火神的眼泪》后面听主题曲哭爆，所以我现在还没有办法唱绕这首，因为我还没有办法挑战，就是完全可以不怕哭这样。对，怕自己唱到哭出来，所以现在还不敢。好，我们欢迎 Allset Kuma 加入米花。我们谢谢 Garibel 的 Super Chat， Congrats on your 30k subscription. You are too hot today, my queen, and your singing is really incredible. I feel blessed, so proud of you. 谢谢你，浪子回头吗？记得红红鼓鼓诶，是这首吗？还是那是龙溜莲？等一下，龙溜莲跟浪子回头是什么？等一下，浪，记得。今天红红乌乌的社会，没错吧？没抓有机会，可以下次。这是龙溜莲吗？
所以浪子回头是龙溜溜吗？等一下，我乱了，不对，他们应该不是同一首歌，不是吧？哎，完了，我宕机了啊！好了，没关系，我们精华不要剪这段，我们偷偷把它剪掉，偷偷把它剪掉就没有了。哦，就几杯几杯几杯，照。哎，歌词是哦，混几几几几几几。啊，就不会走。就一支一支一支的点，欸，昏啊！好，我不唱这首了，气死！先不要，先不要。我没喝酒，我没喝酒，我怕，我怕发现出配信惨案，我没喝酒，没有。啊，主播，啊，你们没看到啊？什么都没看到。我想要一直拯救我自己，然后就越来越蓬。好了，让我喝个水，气死，气到全身都热。谢谢彩彩小天的 Super Chat， 不要笑得那么开心啦！谢谢一杯热拿铁去冰 Latte 兔叫大叔，进化在这，谢谢你的 Super Chat， 大叔你这样很可怕。什么？不是燃烧弹了，不要乱讲了。什么东西？哎，不是，我这首歌本来情绪很好的。我对不起观众。好了，谢谢你们，我知道你们想让我开心啦。感谢微糖小冰，谢谢微糖小冰加入米花。好了，我知道你们是想让我开心，可以，我接受，我接受你们的挑战。暗夜猫，谢谢你的 super chat， 这只鹦鹉砰砰的，不如让我带回家。不行，不给你带，动，小妹。我才不砰呢。好啦好啦，我们来听下一首。我自己都忘记我下一首要唱什么，偷看一下我的笔记。哦，我看到了。来，下一首想唱英文的，就是想说每个语种轮一下啊。这首比较轻松一点，所以大家可以轻松听，这样切回来的时候呢，情绪也不会太奇怪。来，这首叫做 I'm Yours， I'm Yours。放哪里了？啊，在这里。好耶！有听过这首吗？哇，主播在拆家了，主播要把我的房间拆了，主播啊！好，走咯，出发，出发！主播，不要把我的房间拆了，求求你！好，我们这一次请布丁好了，布丁来。好耶！不要自己乱 Q 自己的戏。什么叫是你的？测一下音量，好，有点大。You bet I felt it. I tried a bit chill, but you're so hot that I melted. I fell right through the cracks. Now I'm trying to get back. Before the cool don't run out, I'll be giving it my bestest. And nothing gonna stop me but divine intervention. I reckon it's again my turn to win some or learn some. But I won't hesitate no more, no more. It cannot wait, I'm yours.
Open up your mind and see like me. Open up your plans and damn, you're free. Look into your heart and you'll find lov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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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ove. Listen to the music of the moment, people dance and sing. We're just one big family, and it's our godforsaken right to be loved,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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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oved. So I won't hesitate no more, no more. It cannot wait. I'm sure there's no need to complicate. Our time is short. This is our fate. I'm yours. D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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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o. Scooch her over closer, dear, and I will enable you here. Da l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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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 Way too long checking my tongue in the mirror and bending over backward just to try to see it clearer. But my breath broke up the glass, so I drew a new face and I laughed. I guess what I'll be saying is there ain't a better reason, and rid yourself of vanity or just go with the seasons. It's what we aim to do. Our name is our virtue. But I won't hesitate no more, no more. It cannot wait. I'm yours. Well, open up your mind and see like me. Open up your plans and damn, you're free. Look into your heart and you'll find that the sky is yours. So please don't, please don't, please don't. There's no need to complicate, cause our time is short. This is our fate. I'm yours. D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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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a.感谢双叶，哎，等一下，双叶，你怎么抢我的恐龙啊？感谢客送出的会员，感谢收益送出的会员。这首歌的电影很棒，哦，是哪一部电影啊？因为那时候只听到这首歌，但我不知道它是电影的主题曲。哦，真的是我的失忆女友吗？哦。OK， 很喜欢这首，太好了，好耶！哇，糟糕，我念不出你的名字，是什么？廖廖吗？西格玛，你叫西格玛？谢谢西格玛，好耶！谢谢你的 Super Chat。啊，去年英文重补修考这首歌词的填空，太难了吧？哎，哦哦哦哦哦，是考试。所以有先告诉你们是这首吗？谢谢一怒，欢迎线上唯唯诺诺，线上 Pickle Pickle 加入米花 Pickle Pickle 哦，希腊文的朋友，我知道你。嗯，今天有没有米津玄师的歌？嗯，我们不爆雷。希腊文的朋友，啊、哦，那是希腊文，我刚瞬间分不出来是哪一种文。欢迎 Nanis 加入米花 ，Oh that's Greek， 谢谢仁义送出的会员，要有神秘感，没错。
让我往后看一下，因为刚刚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到中间唱的时候，我有点慌张。主播在肚子，应该是我猜应该是肚子饿吗？谢谢克斯送出的会员，我偷看一下他是没犯饭了。谢谢逆梦送出的十个会员，有啊，主播你有犯饭。嗯，你知道我刚唱到一半的时候，主播突然跳到桌上，然后一脚就要往那个键盘上面踩，然后我就想说完蛋完蛋完蛋，主播不要。对，主播求关注，谢谢塔克桑送出的会员，欢迎张嘉佑加入米花。嘿，我超慌张的，我想说主播不要害我，主播。但是主播真的是一只很可爱的猫猫，真的。对，主播要注意力。谢谢冰封玄影送出的会员，谢谢冰封玄影送出的十分会员。强制下播吗？不行啦，今天是感谢歌回耶，怎么可以直接强制下播，对不对？都还没有唱到一半，也快了啦。好想听 Hibiki 把脸埋进主播的肚子，我是说猫。谢谢细儿馒头送出的会员。让我喝个水。之后要不要我们来点音乐？什么意思？主播想开台，主播喵。三万订阅30首歌，太狠了吧你们！太狠了吧！主播你在干嘛？哦，不是主播，是年年。我有两只猫，一只叫年年，一只叫主播。然后我刚刚听到，还没。我刚刚听到那个。抓抓的声音，就是抓板子的声音，然后我就想说啊，是谁那边坏，就转过去念着主播，就不是主播，是年年，不是主播，主播对不起。谢谢一杯热拿铁去冰 Latte 送出的会员。我真的是不小心念错人啦，很抱歉，是年年，没错，就是你们在那个小短漫里面看到的。对，谢谢鹿狗甲送出的20份会员，这个歌单看起来只能放进5首歌耶，哼，那你们就太低估我了。有一个东西叫做神奇的缩小。谢谢三门雀送出的1份会员，我可以缩小的。啦啦啦，厉害吧，厉害吧，我可以缩小的呢。谢谢需要求生意志送出的会员。主播终究是我承担所有。主播对不起，你是只可爱的猫猫，你只是偶尔坏坏而已。没错，你是一只可爱的猫猫。好，那下一首我们来听一下。欢迎百合绿茶加入米花，谢谢阿凡送出的会员。来唱唱，我觉得下一首一出来大家会有点兴奋耶，我觉得会。我先问一下有没有人在看那个，我要怎么问比较，谢谢皮卡加入米花，我要怎么问才不会爆雷，我想一下。一个动漫，然后有很多女生的。这太难了，等一下。学院动漫。不是那一首。威风堂堂吗？不是。欸，是动漫歌。不是海斗啦。5等分不是。孤独摇滚不是。谢谢鹿狗甲送出的20份会员。不是英雄学院 ,Love Life, 不是。有问跟没问一样。我想一下。可是讲出来很明显。有人看到了，有，没错。
他的女主角眼睛是红色的，头发是黑色的，有了吧？刚刚有人讲对了，我刚刚好兴奋哦！什么草莓百分百？那是什么？妈妈那是什么？草莓百分百，答案是灰夜姬啦，没错，我要唱灰夜姬的歌，但是是哪一首呢？等一下我们放前奏，看你们听不听得出来。嗯哼，有点久吗？草莓百分百是什么？救命啊！辣妹思密达嘛，你们知道我本来想就是 cover 的时候 cover 这一首，后来想一想还好没 cover， 那首歌词真的还好没有 cover， 还蛮多的吧。谢谢 Gray 的 Super Chat， 第一次给 V 的 SC 就先在这里了。前几次直播刚好都是上班时间，觉得想的一些小动作都好可爱，有被疗愈的感觉。谢谢你，有被疗愈真好。好啦，我们听一下前奏，不是哒滴哒滴嘟。来来来，我们听一下哒滴哒滴嘟。我需要人跟我合唱啊，对不对？哒滴哒滴嘟。我以为那首蛮新啊，好像不新哎。哇，我错了。嗯，妈妈妈妈残害到自己，草莓百分百是什么？我都没听过。那是什么？书记舞不是？来，我们直接听。我先播，然后我再更新歌单，好不好？好，让我叫一下，先要叫谁？我们来扣，帮那个打扣好了。你们要叫大补还是布丁？你们要叫大补还是布丁？打扣打扣，大补，目前大补票数一票，布丁两票，倒数三秒钟，我看谁比较多。大补好，大补，大补。我想休息，大伯说我想休息，为什么？どうして？为什么？大伯，好啦，大伯刚刚在那个瞬间比较多，所以我们恭喜大伯获奖。来，直接听前奏了，不跟你们多说。希望你们听前奏听得出来，听不出来我就尴尬。悲しくて悲しくてルルルルどうしてあなたの一番になれないの好きになってならなければよかったただひとひといてほしかった心はどこに行くの泣いている私は迷子の子猫夢もなけだわからないから抱きしめて最初からね傷つくこと分かっていたよ切なさを数えている一人ゆかりのゲームね無謀無比な距離感で優しくしないでいいやつなんで友達なんでね切なすぎるよねえあの子のどこが好きなの私より可愛いの聞こうとしてでもやめたわ窓そばいたいから悲しくて悲しくてルルルルどうしてあなたの一番になれないの好きになってさせないで恋にさせないでもしも思いをつけたならどうなるのかな冗談に伝えましたでどこをさせポワッずっと隣で笑ってるのは私だと思ってたあの子という存在があなた
あなたが瞳やロスまではガラスの靴を履いてあって誰の迎えの急な理由の一人よがりのストーリー悲しくて悲しくてルルルルどうしてあなたへてのないの？悲しくて悲しくてルルルルどうしてあなたの一番になれないの？好きになんてならければよかった。たった一言言ってほしかった。心はどこに行くの？泣いている私は迷子の子猫。夢も中で構わないから抱きしめて恋にられないの。ねえNo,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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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 I thought I could do this. 不对不对，我要换个。哎，这个好了。太难过了，感谢 Hello Cookie 加入米花，然后，嘿，谢谢 U R Diablo 加入米花，谢谢仁义送出的五个会员，谢谢奶绿送出的五个会员，谢谢像猫猫飞送出的五个会员，谢谢猫猫，哎，像猫猫飞跟猫猫是什么关系吗？谢谢猫猫送出的一个会员。大叔砍中了没？大家都在砍你啊！欢迎徐正豪加入米花，让我喝个水。This song suits me very well. No， 七加五。谢谢奶鱼送出的 super chat， 不是送出的会员，你们自己去查那个歌词。不行，嗯，谢谢逆梦送出的十分会员。小小看过回夜姬电影版吗？还没，但我之后想去看，就可能看一下可不可以借到或者什么之类的。谢谢樱花满地给予我心，不五分飞。糟了，我讲前面好了。樱花满地给予我心，加入米花。谢谢金鱼的 super chat 啊！我忘记打字，你要说什么？太好了，有人陪我一起喷，谢谢金鱼。谢谢金鱼的祝福，也谢谢你跟我一起碰，好开心哦！我刚把水打翻。然后谢谢收益送的会，哎，谢谢收益送出的会员，谢谢秋狗送出的会员，蓬蓬台。Update my setlist. Yes,
OK， 等我一下下哦，更新一下我们的歌单。谢谢你提醒我，谢谢 Peacock 赏 2.0 送出的会员一份。我好，我来更新一下歌单。哎，谢谢。歌单，滴多维啦。谢谢蓝哥送出的会员。所以你们喜欢听我念英文吗？因为我有考虑要开，其实不是考虑啦，到时候跟你们讲，等下跟你们讲，等下最后跟你们讲。谢谢陆麒麟加入米花，欢迎陆麒麟加入米花，谢谢猫猫送出的会员。大树是不是有那个躲避技能点满啊？他真的很厉害耶、啊、谢谢金鱼，谢谢金鱼没打到字重来，恭喜鸟宝万定，谢谢你，也谢谢你加入我们砰砰帮。好的，下一首歌，哎，还没下一首，这一首歌叫做《悲しくて》，嘟嘟嘟嘟，嘟嘟嘟嘟嘟。老师这边有人开挂打不到他，大叔你有吗？有啦，他有开啦。大叔怎么会做这种事呢？对不对？感谢，谢谢 Jet 加入米花，你们大家真的很爱他哎，打是情，骂是爱，你们全部都爱他。悲しくて噜噜噜噜，Sorry, what mean is what does pong mean? Pong means， 我、哦、怎么解释 pong 啊 ？You make some mistake, not by purpose， 你做错然后不是故意的，是这样解释吗？谢谢史蒂华夫饼，我那天已经看到有那个有米花跟我说啊，我一直以为他叫史蒂夫，对不起，史蒂华夫饼，我把人家叫错了，叫错超久。谢谢鹿狗甲送出的20份会员，大叔不敢说话，大叔谢谢你的 super chat， 不要打我，我都不敢在聊天室打字了，笑死。大叔很害怕，大叔瑟瑟发抖。这个，原本是 ，Pong means yeah， Pong is sometimes cute， and 我真的是有时候看到撞声词，不然想把它念出来。嘿，下次有机会再说。好，那我们来准备进入下一首吧。下一首想让你们投票哎。有两首，我现在选不出来。谢谢猫猫送出的一份会员，谢谢 Taco 张送出的一份会员，谢谢 Ken 林送出的一份会员。听说不需要求生意志的剑起，听说来这边会被改名，歌声超好听的，谢谢你的 Super Chat。哪有？只是偶尔会不小心，就是没有念对嘛，对不对？欸，好啦，我们。欸，我看一下我会不会开投票。我会耶。好欸，那我们来选歌，两首二选一。因为先不要选不熟的，我们先选熟的。第一次歌会已经太多事故了，不能再有事故了。哎呀，这样可以了吧。好，然后它有限定时间吗？没有。征询调查有了吗？有了吗？好吧，好，大家来投票，这两首你们想听哪一首？新技能 get， 没错。什么什么？只是偶尔赐名吗？对不对 ？Not always。谢谢仁义的 super chat， 到不到大叔好好气，可是听鸟把我好快乐，矛盾大对决。谢谢你仁义，谢谢你的 super chat。蜜梦馒头说可以帮我改个名吗？帮你改名，可是我觉得你的名字很好听，你为什么要改名？蜜梦这个名字很赞哎，我很喜欢那首歌哎，超级有印象的名字。金鱼，谢谢你的 super chat， 我也想帮鸟宝赐名，被鸟宝赐名。不是啊，你们的名字都很特别，你们要赐名，为什么？这名字都很赞啊。那我帮，我想想，逆梦，
那逆梦可爱馒头好了，帮你加个可爱，然后金鱼宝宝，我舍不得把你们的名字改掉。欢迎 Family 券加入米花，谢谢利露姆的 C 初见安安，希望以后可以开一些英语回拓宽观众群，预祝鸟巢越来越温暖，谢谢我的鸟巢好挤哦。然后谢谢奶绿的 Super 券，奶花也很赞。Hello 奶花，宝宝，金鱼宝宝，可爱的金鱼宝宝。谢谢小小茶 Super Chat， 这边也要，你家小小茶也很棒啊。小小茶，我想一下，小小茶，让我认真想。小小茶可以改什么啊？小红茶，我想喝红茶，小红茶。啊！你们不要！啊！谢谢玄岛星月的 Super Chat， 一个专属鸟宝可以叫的名字。那你就叫雪鸟。赤明是这边排队吗？谢谢馒头 Super Chat。啊！救命啊！馒头，不是你叫馒头，馒头，那你叫？馒头，馒泥，不知道怎么想到那个《地缘历险记》，馒泥，啊！谢谢清雪的 Super Chat， 哎，都被你们带歪了。我等一下再念一个，然后等一下最后再回来处理。听说头内可以接受自明，你们放过我。那清雪，好难啊！清雪米花，你的名字太危险了。那个下面那个五个字的，在清雪下面五个字，你的名字太危险了。那你就叫梦天堂。欢迎莫言加入米花，然后从月之灵开始往下，我们等一下唱完下一首歌再来。突然变改名大会，哎，不要鬼转哎，这是万定歌回哎，各位 ，Mina san， 冷静，打妹，我们先，哎，我先结束投票，对，差点忘记我自己在投票，好。那我们结束的结果是，如果可以 68， 旅行的意义 31%， 所以我们先来什么打妹，没有打妹啦，好，所以我们拉个线，哎，好耶，我怕我忘记怎么拉线啊，就是这样吗？拉线，截止线，这样，对，差点鬼转。好，这样子，来下一首是我们的大家点的。如果可以，自明不可以啊、哦，没有了，最后再来自明。好，来，我先叫一下布丁。其实我不知道拉在那边的线这样是对的吗？没关系，我们先叫布丁，家务再处理。喝口水好了。我不，把音乐先还给你们。好，下
一首歌是《如果可以》。差点要没收水了。你的声音揭开了故事的谜语，落下一万年的约定。大树下的你，红色围巾，手心里捧的雨，哭了笑了，除了你还是你。我们如果有一次错过，不敢牵起你的手，我会多么寂寞，等待红线来的时候。如果可以，我想和你回到那天相遇，让时间停止那一场雨，只想拥抱你在身边的证据，闻你的呼吸，一眨眼，一瞬间，你说好就是永远不会变。大树下的你，红色围巾，手心里捧的雨，哭了笑了，除了你还是你。我们如果有一次错过，不敢牵起你的手，如果没有如果，等到红线来的时候。如果可以，我想和你回到那天相遇，让时间停止那一场雨，只想拥抱你在身边的证据，闻你的呼吸，一眨眼，一瞬间，你说好就是永远。如果可以，茫茫人海千年一眼相遇，月光下转身，那就是你。红线划过深藏轮回的秘密，我挥霍运气，因为你才让我面对命运不害怕。靠近了，相信了，到底我们爱的有多狼狈，狂风暴雨也不想防备，爱了就爱了，只刻在我们泪光的约定，我开出了花。可以，我想和你回到那天相遇，让时间停止那一场雨，只想拥抱你在身边的证据，闻你的呼吸，一眨眼，一万年，留给我别困住你。如果可以，茫茫人海千年一眼相遇，月光下转身，那就是你。红线划过深藏轮回的云迷，我划过云气，你是我赌上世界的决定。先让我放一下音乐。
没有，才没有，没有。你们先聊一下天。没事，我喝个水。忘记拿水。没事没事，就是什么大叔的错，大叔没有错啦，没事没事，没有，就是这首歌歌词，然后又搭配就是，就是有机会可以在这边，然后做自己喜欢的事情，然后又有这么多人喜欢我，就觉得。好感动哦，对，所以唱这首歌，我本来想说这首歌词我应该不会破防，所以我就选了这首，结果我自己破防。才没有，没有哭，你们看我哪有哭？没有啊，对不对？我只是鼻音重一点，防御。谢谢大家，没事。流鼻涕，对啊，我有啦，我会有卫生纸，等我一下。就准备这么久，然后，我有关 reverb 吧。好啦，没事，好多了，好多了。谢谢大家。那我等下这边的那个会员跟 Super Chat， 就是等下我再念。不要感动的让我剪碰掉的精华，你们很坏。嗯，我不知道，就是那种站上舞台那种，就是会有一种站上舞台，终于就是做自己喜欢事那种感动的感觉。然后又刚好看到那个歌词，我就。不小心就有点破防，谢谢你们。我本来就是爱哭包，然后不小心就被这首歌带下去，可恶！维里安，干嘛写这首？气死了！有啦，可以，没事，没有 onion。No onions， 让我可以念一下 SC 跟会员，让我平复一下心情嘛。因为下一首歌，我怕等一下那个情绪又继续下来，让我平复一下心情。好，我们谢谢仁义送出的十份会员，然后谢谢残雪加入米花。谢谢黎明清帮我铺的黄地毯，祝贺小小30000订阅，为你献上我在你出配时没铺到的黄色地毯，谢谢你。对，聊个天让我转换一下，我不要等一下下一首我又破防，我等一下下一首要换歌啦，我先换歌，我不能唱这歌。我本来以为是下一首会破防，就这一首破。谢谢奶绿的 Super Chat， 谢谢欢迎卡噜噜噜噜。卡噜噜噜噜哩哒哩，你好过分！卡噜噜噜噜哩哒哩啦噜屁屁，欢迎你加入米花。谢谢奶绿的 Super Chat， 谢谢千里的 Super Chat， 恭喜 Hibiki 30000订阅。谢谢小日的 Super Chat， 太好听了，抱歉来晚了，不会不会，不晚的。
谢谢 Simon Chat 的 Super Chat， 然后谢谢 Don Freedom 的 Super Chat， 不要哭哭，我才没有哭，没有，现在没有。谢谢 Taco 张的 Super Chat， 小小不哭不哭。谢谢天魔兔子，欢迎你加入米花。谢谢奶鱼的 Super Chat， 鸟宝唱的好好听，超棒的，不哭不哭，第二颗又哭。谢谢出场的人加入米花，谢谢千里馒头的 Super Chat， 不哭不哭，我最单支持 Hibiki， 大家快截他。谢谢出场台中的人，你很棒，谢谢你。谢谢苍月送出的50份会员，谢�些柠檬送出的10份会员，谢谢叔叔的不哭不哭，你超棒，喜欢你。我的初配不是初配，我的第一次歌会。谢谢史蒂夫送出的10份会员，想想哭哭就把米花当卫生纸，别啦别啦，这样不是要拿来擤鼻涕了吗？谢谢小易小易易。愿赏的歌声一直陪伴在我们生活，30000恭喜，谢谢你。要聊聊晚餐缓和情绪吗？谢谢 Maple Yuki 的 Super Chat。晚餐吗？你们晚餐吃什么？你还当卫生纸？天哪！现在不能吃爆米花啦，吃爆米花等一下会烧香。哼，我后面还有放一个很厉害的东西，现在很怕我等一下唱不上去了。欢迎文黄加入米花，然后谢谢想看西的西上人一起带着 KS 猫去看戏，想宝超棒，不哭不哭，谢谢你。谢谢天丽宇送出的一份会员，谢谢开路加入米花，没吃吃拉面，吉野家哦，人物烤鸭，怎么有种同类被残害的感觉？我去拿一下卫生纸，是因为他在哭可以养吗？我去拿一下卫生纸，等我一下。谢谢天丽云送出的会员，睡觉的晚安咯，晚安晚安，你们好早睡哦。好，我准备好了，下一首，下一首，抖抖抖抖抖。好了，我们来听下一首。谢谢 Dr. Abby。丢渣，你是丢渣吗？送出了一份会员，谢谢你。晚安喽，要去站哨，哇，好辛苦，加油加油。好，下一首叫做……不行，我要把音乐放回来，我要先把它打完。干嘛开这个歌单？我刚开这个歌单，后悔了，后悔了。我想说，有嗨的就要有伤心的，然后开这个歌单，我后悔了。啊，后悔的主播，没错，这次请大伯出。大伯会不会很破坏画面？大伯整个就嘿嘿嘿嘿，好，没关系。大伯来吧，又是一首要哭爆的歌。这首我会忍住，会的。我是泡泡音而已。
我不羡慕太阳，照不亮你过往，有些黑暗我们都一样。我太嫉妒时光，能离开的大方，不用开口，也就无需躲藏。有一种悲伤，是你的名字停留在我的过往，陪伴我呼吸，决定我微笑模样，无法遗忘。有一种悲伤，是笑着与你分开，思念却背对背张望，剩下倔强，剩下合照一张。又救回来了。没事没事，不哭了不哭了。谢谢柠檬送出的十分会员，我是不是这边？哦，谢谢逆梦送出的十分会员，谢谢史蒂华夫饼送出的十分会员，欢迎千千兔加入米花，千千兔老师。然后谢谢建奇的 Super Chat， 有一种悲伤，今天有连假，无法放假哦。有一种悲伤是我工作性质让我放假，还要明天上班，明明连假却不让我放假。辛苦了，谢谢无语人妻唱的好好听啊，谢谢你。然后谢谢 Maple Yuki， 这首好美，谢谢小想，太美了。你们哭了吗？不哭不哭。大伯要哭了，大伯要哭了。
大佛爸爸，嘿嘿。明天要上班，不，不要提醒我啊！打妹，打妹。谢谢天丽儿送出的一份会员。大伯跑去偷哭，大伯说我的翅膀好帅。刚有一个啪，谢谢互助，欢迎互助加入米花，可以换布丁吗？拜托。好啦，我们下一首换布丁啦。对，大伯加班加太久，喝个水。不是，我在喝水。你说，哎、欸、啊啊啊啊啊啊！大伯，大伯，大伯，对不起，大伯，你回家。那快笑死！情绪转得好快哦，谢谢你们，也是很怕我后面唱不完。啊，我好爱大伯的贴图哦，大伯真的很可爱，布丁也很可爱。请问你有考虑过布丁的感受吗？没有，因为我不是布丁。谢谢你们，就是有你们在，真的情绪平复很多。但是有默默觉得有点，哎呀。不小心自己破自己的防，可恶啊！布丁要换他哭了吗？下一首布丁会很嗨，所以确实布丁出来还蛮适合的。我们来看一下下一首歌。不要乱想，可恶！我现在要努力的，就是把我的那个叫什么？欢迎陈柏瑶加入米花。我现在要努力把我的那个形象改回来，不然我会一直被嫌弃。可恶！想是一个感情丰沛的人，不是，我是一个爱哭的人，对不起。我其实是一个爱哭仔，哭死了，太难过了。好，赐名，哎、欸，好喂，我们来赐几首，赐几个名，然后我看一下哦，重整一下。不要，不可以唱到哭啦！唱到哭，那个整个声音都变了。哦，你们看到哦，欧阳安，耶，看到你了。来，进赐名环节，然后再我先讲几个，然后我们再继续唱，好不好？因为等一下是蛮嗨的歌哦，我看一下 ，Tidoi， 你们在哪里？好，金鱼宝宝讲过了，哎，不对，你的不特别。我们刚刚说梦天堂嘛，月之灵，那我们就改叫月之灵，那我们叫做。小月亮，你们确定要被我改名字吗？会改得很特别哦！快变会线台，你们冷静，不要刀我。然后我也要被想赐名，大叔，大叔就是大叔。欢迎敖，最近发生车祸，没什么钱，但是还是给我最后的晚餐钱。恭喜过三开头。哎，不是，敖你还好吗？你要好好休息耶。然后那个真的，你这样我会担心，就是你要小心。小心身体状况，然后如果经济吃紧的话，真的没关系，你可以等稳定的时候再就是抖 super chat， 不然这样我会担心你的状况。对，然后只喝阿比的猫，那你就叫阿比猫，我的不特别可以赐名了，阿比猫，想的阿比猫可以，你就叫阿比猫，东方美人冰淇淋，阿比猫，对。东方美人冰淇淋，谢谢你的 super chat， 你要被赐名，那你就叫做东方美人冰淇淋，你就叫茶茶冰淇淋。东方美人是一种茶吧？茶茶冰淇淋，咬人的猫。等一下，你是跟阿比的猫是
你们是同班是不是？那你就叫咬人猫。谢谢厄利给我送出的一份订阅。好，谢谢金鱼宝宝的 Super Chat， 谢谢你可爱死我了，谢谢鸟宝宝，不客气。小金要没电了，听说这边在开赐名台，然后这边被赐名的人回去就后悔说不应该开这个口的。咬人猫，哎，咬人猫会撞名吗？那你咬人猫是一种植物，没错。聪明，晚上好。手机要没电了，那手机要没电了，那你就叫手机哭哭。秋狗，秋狗，听到现在是赤名环节，那你叫做秋狼。我比较啊，不要，你叫秋哈士奇，你叫秋哈士奇，我喜欢哈士奇。谢谢厄利给我送出五分会员。好，然后炼药师，你已经有了。你不是有主播赐名吗？对不对？炼药师，那就叫做炼药师。哎，这样好难哦，炼药师，药师。那你就叫楼下的药师。阿阳，你要改叫妹，一杯拿，你的名字一杯热拿铁去冰拿铁，一杯热拿铁，你叫一杯热拿铁去冰，你的名字好难念哦，可恶，摇头，我怎么觉得你们取的比我好啊，摇头，我快笑死。谢谢天灵鱼送出的一份会员，摇头。一杯热拿铁去冰拿铁，那你叫，一杯热拿铁，不要啦，练到死苦。热拿铁哦，那你就叫做焦糖拿铁，我喜欢焦糖拿铁。再一位，陈柏霖，柏霖不是，这是你的本名，你要怎么被改？那你就叫做大人哥，大人哥。好，那我们一样先停在柏霖这边，然后下一位是小美冰淇淋，先让我唱一下 Bad Guy 啦，我的心情转换好了。对，欢迎上帝耶和华加入迷花。谢谢天灵鱼的 Super Chat， 请问我可以被赐名吗？可以，我们等一下排队。怎么？为什么我转到这里来？谢谢阿库姆斯烤肉屋，谢谢你的 Super Chat， 真的用脑时间到了，没错。而且我觉得大家的赐名都很棒哎，居然是 Bad Guy 的低音炮吗？你等一下听就知道。谢谢厄利果送出一份会员，谢谢欢迎柏林加入米花陈柏林。话说今天会有几首？今天总共会有十首，所以再两首。谢谢徐哲伟的 Super Chat 求赐名，等一下一起。谢谢海风98加入米花，谢谢龙毅的 Super Chat。好，那我们等一下赐名再继续。然后我决定到龙毅这边结束。到今天，对，到这边龙毅是最后一位被赐名的，我要记下来。龙毅最后一位，太混乱了。最后，好，截止喽，耶！对，怕爆，上帝爱你，谢谢你。对啊，我好，那我们来唱下一首歌 ，Next one door。啊，我的心情转换好了，赞啦！我要布丁，我要喝水。得夜排，不要夜排啦，夜排伤身体欸。好，来吧。
Why shirt? Now red, my bloody nose sleeping. You're on your tippy toes creeping around like no one knows. Think you're so criminal. Bruises on both my knees for you. Don't say thank you or please. I do, I want when I'm wanting to myself. So cynical. So you're a tough guy, like a really rough guy. Just can't get enough guy, just a waste of puffed guy. I'm the bad type, make your mama sad type. Make your girlfriend mad type, I seduce your dad type. I'm the bad guy. Duh! I'm the bad guy. I like it when you take control, even if you know that you don't own me. I'll let you play the role, I'll be your animal. My mommy likes to sing along with me, but she won't sing the song if she reads all the lyrics. She'll pity the man I know. So you're a tough guy, like a really rough guy. Just can't get enough guy, just always a puffed guy. I'm that bad type, make your mama sad type. Make your girlfriend mad type, I seduce your dad type. I'm the bad guy. Duh! I'm the bad guy. Bad. Duh! Only good at being bad. Bad. 哎呀，最后一句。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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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对，这一首是 Bad Guy。你有多坏，我可以用吸管喝热水。我一直想到这个笑话 ，Bad Guy。好，安安。杯盖，大家都想当杯盖，不要啦！你们要当杯子啊，怎么会当杯盖？对不对？就想我这么坏，谢谢你，我就坏。是坏娘娘，坏 ，bad bad。当当 ，Greta 拜拜。当水，哈哈。好，最后呢？哎，是最后吗？哦，没有哎，哦，还有两首哎。还有两首，来啦来啦！坏娘娘哈全杯盖，谢谢你，谢谢、哦、你已经变焦糖拿铁了，谢谢焦糖拿铁，想的焦糖拿铁，谢谢焦糖拿铁。Jet 还没，谢谢 Jet 的 Super Chat， 我们刚刚停在就是小美冰淇淋，等一下会再继续，对。第九首啊啊，算了，都打出来了，来吧。我刚才想让你们听前奏，然后就是啊，这是什么东西那种感觉。但就日文歌吗？不告诉你，但是啊，你在等吗？有点纠结，怎么办？嘿嘿嘿嘿。最后一首是，我在纠结能不能讲哎、欸，不行啦，对，这第九首是台语，对，第十首先不要公布歌名，没问题，好，来吧，
因为其实我有一个小小的愿望，是希望我们可以刚好衔接上，就是姐姐的歌台这样子 ，Seki 的歌台，然后这样你们两边都听得到。对，小小的愿望，希望我来得及。但是我又想到我还没赐名，所以如果等一下赐名环节，不对，还有那个哇，好，没关系，我等一下想一下怎么做。来宾，请掌声鼓励鼓励。啊，这首好累哦，这首好累啊，怎么这么累？没错，因为我的妈妈很喜欢听这首歌，所以我就献给她。妈妈，你开心吗？妈妈，妈妈，让我喝个水。哎，先放个水，不是放个水，先放个音乐给你们听，放个水给你们听，咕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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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要，不要，不放水给你们听，对。什么啊？什么？这才不是苹果西打，这是 Hibiki Soda。Your mother-in-law， 没错，大家的岳母玉安妈妈正在看，没错，我们的玉安妈妈正在收看。什么阿翔一哇？ban他？什么阿翔一ban他？只能叫姐姐，不能叫阿翔一，只能叫姐姐。不管，那以后不唱这个了。哼。叫姐姐。小姐姐，哈士奇，哈士奇刚改名叫ban掉，叫姐姐，嗯，很好，好开心了，嘣嘣嘣嘣嘣嘣。好，那我们最后一首歌呢？干嘛？你看人家都叫姐姐，你看像黎明清叫姐姐，大家都叫姐姐，好棒哦！可以叫妹妹吗？可以，可以，可以。别公布啊，最后一首，我拉不开，别担心啊。对，谢谢你提醒我，差点直接崩掉。我找一下东西。好，那最后一首呢是比较温暖的一首歌，也有点点悲伤啦，因为我想说等一下后面我要接的东西有关。对，好，那我就不放最后一首歌单出来，我们直接来听吧。应该听到前奏，不哭不哭，今天不哭了，哭够了。
及你。好几次我告诉我自己，越想努力赶上光的影，越无法抽离。我爱你，刻骨铭心，只有我自己。好不容易交出真心的勇气，你沉默的回应是善意。在我心底的名字，忘记了时间这回事，于是谎言说了一次就一辈子。曾顽固跟世界对峙，觉得连呼吸都是奢侈。如果有下次，我会再爱一次。刻在我心里的名字，你藏在尘封的位置。要不是这样，我怎么过一辈子？我住在霓虹的城市，握着飞向天堂的地址。你可以翱翔，可是我只能停止。寻找你，茫茫人海，却又想起你。好不容易离开思念的轨迹，回忆将我联系到过去。在我心底的名字，忘记了时间这回事。既然决定爱上一次就一辈子，希望让这世界静止，想念才不会变得奢侈。如果有下次，我会再爱一次。刻在我心里的名字，你藏在尘封的位置。要不是这样，我怎么过一辈子？我住在想你的城市，握着飞向天空的钥匙。你可以翱翔，还有我为你坚持。刻在我心里的名字，忘记了时间这回事。既然决定爱上一次就一辈子，希望让这世界静止，想念才不会变得奢侈。如果有下次，我会再爱一次。如果有下次，我会再爱一次。
没事，没事。所以我下次依旧单推你，谢谢你们。嘿，爱你们哦，谢谢你们，今天真的还蛮暖心的。我本来从一开始真的有点小紧张，对，就是也是怕说，因为最近那个鼻子过敏比较严重，然后就觉得好像有时候高音不是很上得去，但今天就是觉得啊，好像在情绪里面，就整个唱起来都还蛮适合的，谢谢你们。如果有下次再听一次，谢谢你们。嘿嘿嘿，怎么突然变这么快？等一下，妈的，妈的，刚刚是不是我有没有念到的？鹿狗甲送出20分会员，谢谢苍月送出50分会员，谢谢苏拉送出10分会员，谢谢无与伦七这个沉沦了啦，谢谢你，谢谢 Grace Gray， 请问哪里才买到 Hibiki Soda 呢？这个是我们自家制作的，这个只有我有，我妈妈做给我的。谢谢三重人尾，不要掉泪，不要哭。谢谢杨尚泉，好清新的歌声很好听，谢谢你。谢谢苍月送出的10份会员，谢谢无期如无无期无与人期加入那个米花。谢谢喵景萨库拉，下次还要再来听一次，谢谢你的 super chat， 耶！谢谢无语人妻，所以你是好熟悉的名字哦，谢谢你送出10份会员，谢谢无语人妻，谢谢大叔的告白，谢谢你的 super chat， 谢谢大叔的告白，鱼嫂，哦，这娃跟着叫鱼嫂吗？鱼嫂好。然后，哦，所以大家都叫雨嫂好，大家都是好朋友哎，真好。好，然后我们因为今天绿界崩掉了，对，绿界崩不是我崩，所以不好意思，今天有抖绿界的朋友们，所以我等一下会用那个。我看一下后台，然后念一下绿界的资料，等我一下下哦。然后还有赐名环节，还有小惊喜，没错，小惊喜。来看一下绿界出了什么。谢谢，哦，谢谢，这个我是不是没有念到？谢谢炼药师，小小虽然不会飞，但是会让米花们起飞。谢谢炼药师的绿戒，谢谢 William Yu， 注意看这个女人太狠了，把大伯当电话打。谢谢你的绿戒，哦，谢谢无语人妻送出的，谢谢鱼嫂送出的10份会员，谢谢你。然后谢谢恶魔的绿戒，一定是被汽水。一定喝汽水被刺激到才不是破防呢，对吗？我才没有破防，没有。谢谢你豆的那个绿戒，然后谢谢帮主的奶花的绿戒，帮主加油，谢谢你。谢谢奶绿，为了庆祝帮主3万，我们客彩就来上一波彩虹吧，谢谢你，谢谢 KB， 谢谢 KB 的可爱贴图，小小包爱心，谢谢你。谢谢奶绿啊！可是我有事情要先跟你们讲哎，除了小惊喜之外，还有另外一个惊喜，我们有惊喜叠惊喜，超级多惊喜，惊喜送好送满，没错。等一下，简单，飞，好，我先把歌单收起来喽。娜娜娜，谢谢 cos 的彩虹贴图，谢谢你。惊喜的惊喜，这个是我们在讨论就是会员福利的部分呢，我想我自己又想加一个，所以我们就把它加上来了。对，那哦，我有点大，等我一下。对，然后等一下会再把那个哦，我要讲什么，我想一下。
等一下会再把就是还没取到名字的取完，然后送大家去，送大家不是送大家去看惊喜，没错。好的，这个是我们下周的周表，但是在周表之前，先讲周表好了。下周的周表呢，礼拜一明天晚上九点，我会玩游戏《A Little to the Left》。那这个好像是一个收纳排序的游戏，所以我看我会不会把自己先送下去，然后鬼转成别台之类的。好，然后礼拜二呢，休息一下。礼拜三呢，大家期待的哄睡台，没错，晚上11点哄睡台。礼拜四呢，是我们的杂谈，我们一起来聊聊天吧。礼拜四9点，不会啦，我尽量不要鬼转啦，我努力。礼拜五休，然后礼拜六是我们青梅要一起拼拼图，会在 Seki 的 channel 那边，所以大家可以一起过来看。然后礼拜天8点一样，我们一样有歌会，然后会来跟大家一起过白色情人节，会选适合的歌，耶！对，悲伤的歌让我们留在今天就好。好，然后最后一个是针对那个鸡米花，没错。那就是米花的部分，我会在思考。那鸡米花如果有新增或什么，都会再跟你们说。那目前是新增鸡米花的限定语音包。我把音乐稍微关小声一点，有点被它干扰到了。好，鸡米花的限定语音包是我那时候就想说，哎，这个还不错，就是每月就是我们不是说鸡米花会有那个鸡米花会有。本来就有的语音包吗？那个还是不定期会掉落，对，那个本来就有，这个是额外加的，就是每个月我会抽选2只鸡米花获得个人专属语音。然后这个专属语音的部分呢，可能就是比较短一点的。然后我的妈，Echo没有关掉吗？哇，可恶！谢谢。对，会抽选2只鸡米花录专属的语音。那语音的选项这边会由我来，就是选择，就是会选挑几个串，然后让你们选项，这样有选项。那每个月会选的语音选项可能不一样，可能有些像是早安呐、啊，或者是晚安呐、啊、这种类型的。对，大家可以稍微期待一下。然后再来就是可以重复获奖，所以就看谁真的是特别的好，运气特别的好。对，闹钟设定我有想到这个，没错。那到时候选项出来的时候会再通知各位。然后这个部分要补充一下，就是鸡米花这个部分因为是额外新加的，所以要抽选的部分我会公布在 YT 的会线的社群里面，所以要请大家就是关注哦，如果有出来的话也会贴在 Discord 通知大家。然后讲到好紧张哦，不知道你们喜不喜欢。然后就是请大家要注意官方消息这样子，然后看到的时候请在就是时间内，我们应该开放个几天让大家去登记说要抽选这样。然后抽选完之后呢，就可以客制化一段你的语音，那可能就是客制化的部分主要是就是喊你的名字，对，但是十八禁的我们不接受，对，十八禁的不行，对，比如说像是你的绰号之类的或是名字，那你就可以拿来当闹钟啊、语音之类的。好，那这边是鸡米花限定语音包，抽中就出来让它当球。不错，我喜欢你的酷想法。对，那到时候我们实际执行看大家喜不喜欢这样。好，那我先把这个收啦，大家先不要急着走哦，后面还有那个小惊喜。对，那我把那个，哎呦，怎么现在讲话我反而紧张起来。然后我想把就是赐名的部分，我看一下赐名，快。我有错过谁吗？有这个有。欢迎被加入米花，谢谢木木妈妈木木木木君，
送的十份会员，欢迎倩恩加入米花，欢迎叔叔升级至金米花，谢谢叔叔。欢迎雪鸟，雪鸟，你真的叫雪鸟？谢谢雪鸟升级到金米花，然后对啊，那我们从这个月就开始执行，对，我们从这个月就开始执行，差点忘记讲。然后我们谢谢瑞升级至金米花，我们谢谢剑奇升级至金米花，然后把刚刚没有念的 Super Chat 还有赐名快速走过，然后我们就可以去看我的小惊喜了。好，我们说最后一位是到那个吗？我看一下，最后一位到龙翼，对不对？好，然后啾啾啾啾，谢谢雨嫂送出的十份会员，谢谢雨嫂。都在这里。我看到一堆不要哭哭的，可恶！我今天哭很惨吗？可恶！好，谢谢千里。哎，不对，这应该在下面。对对对对，从这边开始。炼药师刺过了，阿阳有，拿铁有，柏林改过了，对不对？大人哥，我才没有哭到爆炸，才没有。谢谢小美冰淇淋的 SC 排队求赐名加一，那你就变成巧克力冰淇淋。谢谢雪鸟，也有超爱 Biki 悄悄话，你讲的好大声啊！谢谢剑奇，请问今天可以帮我赐名吗？我想一下，你叫做 Kiki， 那你就叫做 Kiki，Kiki 是蛋糕对不对？我喜欢蛋糕，你就叫 Kiki， 剑奇叫 Kiki， 然后谢谢 KK 的抖内，谢谢翔宇汉西。不是你的名字很棒，你要改名字哦。想和西上人带着 KS 猫一起去看戏，好吧？那你就叫花心弟弟。下次再赐名。谢谢谢谢花心弟弟。好啦，没有啦，没问题的。你是植物单腿，没问题的。花心弟弟，花心弟弟，欸，我觉得花心弟弟不错欸。然后慵懒的猫排队赐名，你就叫睡睡猫。欸，他会不会生气？你会不会生气？如果会的话，我改一个。我觉得你很可爱，所以我才开个玩笑。弟弟你在吗？啊，青梅竹马在唱歌，等等会降落吗？会哟，我们看完惊喜就降落过去。对，我这次有请，这次有请阿毛他们帮我弄，应该不会讲错。没错，没错，没错。好，没关系，这个我等一下再问他，千万不要生气。好，不要，对不起。谢谢慵懒的猫排队赐名，那你就叫做睡睡猫。哎，我刚是说睡睡猫吗？然后夜月想被赐名，那你就叫做夜月。花心弟弟还在，你怎么这么可爱？夜月，夜月，夜月。这是我家鹦鹉买爆米花的钱，无调味。他们最近太白目，鹦鹉会哭欸。好，夜月想被赐名啊，夜月那个名字很可爱啊。没有，现在我们已经有拉截止线了，我们到龙翼小咸鱼，我们到龙翼啦，今天到龙翼而已，但还是谢谢你的 super chat。 糟了，这个贩卖机吃钱。谢谢夜月的，不好意思，对对对，我写一下赐名暂停，暂停咯，不好意思。不然这样你们等一下都听不到歌回了啦。
好，然后我们谢谢就是，啊不对，月月，那你叫月月，因为哈士奇月月，月月叫月月。然后奶鱼，你跟奶绿不是好兄弟吗？那你叫奶鱼，来不及诺奶，完了，我慌了，奶茶，糟糕了，等一下，我发现一件事情。等一下，我先停在奶茶这边，因为我发现一件很重要的事情，是我们的惊喜一分钟后要上映。对，一分钟后要上映，所以我停在奶茶这边，然后不好意思，其他人我礼拜一的时候把它念完。好，那我先光速下播，不然我们会来不及看惊喜。